最近，巴勒斯坦人民因为不满以色列，再次在边境加沙地区进行示威活动。以色列的士兵为了控制住局面，多次对示威的群众进行射击，造成了上百人伤亡。不过，以色列的这种做法也引起哈马斯武装的报复。最近有外国媒体报道称，在7月13日，哈马斯武装对以色列境内的多个目标发射了大量的火箭弹，给以色列造成了巨大的损失，也因此巴勒斯坦和以色列冲突再次升级，随时都有可能爆发战斗。据以色列军方表示，哈马斯武装是在加沙地区向以色列境内进行袭击的，他们总共发射了200多枚火箭弹，而以色列的防空系统铁穹在第一时间就发现了有空中袭击，立即发出了警报，使得上万名群众得以进入防空洞躲避袭击。虽然以色列铁穹防空系统提前发现了空中袭击，但是因为火箭弹数量实在太多，没有办法全部拦截，最终只拦截了20多枚，剩余的火箭弹还是落到了以色列境内。据媒体透露称，这次袭击至少有数十人失望，并且大量设施都遭到了破坏。以色列可是中东地区有名的有仇必报，遭受到了如此巨大的打击，不可能会放过哈马斯武装。所以在遭到袭击之后，以色列立马派出了大批的战斗机前往加沙地带，对那里的哈马斯武装进行猛烈的攻击，是要把他们全部消灭。但是在以色列打击完之后，哈马斯武装却对以色列喊话称，他们的所有力量早已经从加沙地区撤走了，所以轰炸并没有给他们造成任何伤害。同时，哈马斯武装还表示，这件事不会就这样结束的，他们还会对以色列的大城市发动袭击。